香干炒腊肉。好了，用这个湖南的幽县香干做的，现做现发，没有防腐剂的。辣椒放太多萝卜干炒腊肉，真的是下饭菜。一定要跟米饭酱拌一拌，用的就只有萝卜干，没有防腐剂的，十几块钱这么一大包，可以够你像这样我这样的分量，你大概可以炒个差不多20次。
我们家里用的大蒜，发现大蒜叶子更好吃，就蒜苗。Mm-hmm.